视频开始之前，我想先问一下大家一般是几年才换一次 iPhone 呢？我先说说我并不是每年都需要换手机的人，除非它真的坏了或者有什么特别吸引我的点。那我之前用的 iPhone 13 Pro， 它最吸引我的点是120帧的高刷。那么 iPhone 17 Pro 最吸引我的是什么呢？欢迎收看本期视频 iPhone 17 Pro 和 Pro Max。首先我们来看外观，我手里的两台机器，一台是银色，另一台是星宇橙色，不知道你更喜欢哪一台呢？或者是蓝色？这次的外观设计有非常大的改动，感觉对外观的接受程度属于是两极分化的状态。我是感觉这次的设计也还可以，没有丑到没法用的地步。而且我是属于功能大于外观的，这次外观大改的原因是因为苹果来解决散热的问题。可以看到全机身采用一体成型的铝合金，中间这块使用超瓷晶玻璃是为了解决无线充电的问题。整个主板都移动到了上面这块大的 deco 里面，而且在背板下面放了一块液冷的 VC 均热板，用于将热量导出到铝合金的外壳上面。这次从钛合金换回铝合金也是因为铝合金导热性能大于钛合金20倍。苹果在强度和散热之间选择了散热，铝金属的强度当然没有钛金属高，所以它蛮容易刮花，也蛮容易摔出坑的，所以大家还是要小心。不过不得不说，这样的结果还是非常不错的。我在这一段时间正常使用下，从来没有感觉到过烫，在用磁吸充电宝充电的情况下也是温热，长时间拍摄也不会烫手。不过由于我不用手机玩游戏，不过看其他的 UP 主评测，游戏中散热效果也是不错的，而且这次的边框变得更圆滑了，摸起来手感还是不错的。接下来升级就是现在也变成了4800万融合摄像头的长焦镜头，终于后面的3颗镜头完成了大一统，它光学变焦变成了4倍，但由于采用了传感器裁切的方式，所以提供了光学素质的8倍长焦，所以 iPhone 17 Pro 相当于提供了13、24、48、100、200毫米的光学或光学素焦距，还是非常实用的。全焦段 4K 120帧也是不在话下。这次的摄影更往 Pro 的方向进发，提供了 Apple Press RAW 可以更好的做后期调整，提供了新的 Apple Log 2，提供了真 Lock 和时间码。最屌的是它还提供了 Press RAW 4.2K 60 FPS Open Gate 片门全开的录制规格。这个规格有多夸张呢？就是我手上这台 A7M4 都没有这种录制规格，需要非常专业的设备才有这种规格。当然在这个规格下面它没有防抖，需要外接硬盘。我觉得我大概也不会使用这种规格来拍摄视频，毕竟我不是严肃创作者，但毕竟有还是好的。这次的前置摄像头有了非常大的提升，这次变成了一颗有着方形传感器1800万像素的摄像头，这为我们带来了什么提升呢？首先画质有着非常大的提升，我觉得现在用前置来拍一些平时的片段也不是问题。同时由于它是方形的，它可以实现横屏、竖屏无损切换，所以你现在可以实现竖着拿手机用前置拍横屏视频了。同时它会在检测到画面中的多人时自动帮你切换画幅，帮助你把更多的人拍进来。但有一点可惜的，它并不能提供一个正方形的 Open Gate 模式，帮助你直接用整一个传感器拍摄，用来后期视频，很可惜。这次苹果还在官方相机中带来一个新的功能，当然这个功能之前第三方已经有了，现在它可以同时开启前置和后置摄像头同时录像。我们会在界面上看到有2个画面的样子，我们可以拖动它的位置，但不能调整大小，而且它会帮你直接渲染成一录视频，并不能分别输出为2录视频，我觉得还是蛮不方便的。今年的充电提升到了最大40瓦，实测最高36瓦，20分钟可以充入50%。在我用下来 Pro 可以支持1天的正常使用， Pro Max 在1天正常使用下还剩30%，以致我现在都限制它的峰值充电只能充到80%，是完全够用1天的。当然使用情况因人而异，还是要根据自己的情况来看。如果你手中有一个像我手中的这个港版的 MagSafe 充电器，它就可以为 iPhone 17 Pro 带来最高32瓦的无线充电，还是蛮不错的。性能方面我没有进行测试，也不是我最关心的地方，所以我给大家罗列一些参数，大家也可以去看一下其他更专业的 UP 主的评测。 CPU 单核性能提升了10%左右，多核提升15%左右， GPU 提升了40%，性能已经可以和 M4 掰掰手腕了。内存提升到了12G， 屏幕峰值亮度来到了3000尼特。那这次比较大的改变已经介绍完了，我就来说说是什么改动非常吸引我。首先第一个是它的散热，第二个是它3颗4800万覆盖13到200毫米的镜头，第三个是非常能打的影像素质和续航。我这次主力机换成了 Pro Max， 一是因为我一直在用 Pro， 想换一个大手机体验一下，二是想要更长的续航。但我在这几天用下来感觉是它真的还蛮大蛮重的，而且我真的需要这么长的续航吗？或许 Pro 还是对我来说是更好的选择。那这次的 iPhone 17 Pro 系列非常像现在的 MacBook Pro， 设计为功能性让步，追求一个功能至上。
我还是蛮喜欢这样的改动的。我对于性能的关心的比重远大于设计，只要你设计的不是极其的糟糕，我都可以接受。可以预见的是 ，iPhone Pro 系列会往专业方向大步迈进，而今年更适合大多数人的标准版其实也牙膏挤爆，完全能够满足日常需求了。好了，这是本期 iPhone 17 Pro 和 Pro Max 的上手体验视频了，希望能给你带来一些帮助，非常感谢你能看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了。